章元素。元素训练的重点是规范，它是学好声韵必不可少的基础。本章共分手、眼、头、身法、步法五个部分。兰花手，无名指、中指、食指尽力伸开，拇指与中指在一条线上，小指上翘。指，拇指与食指指尖相碰，食指尽量伸开，无名指、小指弯曲上翘。剑指，无名指与拇指指尖相碰，尽力靠近掌心，食指、中指并齐，尽力上翘，小指弯曲上翘。刀掌，拇指朝掌心方向前伸，其余四指尽力上翘。按掌，兰花手置于胸前约15公分处，手心向下，手指上翘，往下用力。托掌，在头的上方翻腕，手心向上，胳膊肘架圆，往外往上用力。山绑，手臂平抬于身旁，翻腕，胳膊肘架圆，往外用力。山绑按掌，一手山绑，一手按掌。双托掌，两手同时做托掌。托按掌，一手托掌，一手按掌。顺风旗，一手托掌，一手山绑。托盘，手心向上，略出腕，垂肘，可在各方位做。提筋，用拳或兰花手型置于臀部的侧后。拳，拇指、食指、中指紧握，无名指和小指依次上翘。叉腰，用手腕贴住腰部，手心朝外，手指向斜下。背手，用手腕贴住臀部上方，手心朝外，手指向斜下。小五花，两手手腕靠紧，左右手依次连续做上下的盘绕腕，方向相反。分掌，手臂由胸前经上往外分，称外分掌。手臂由外经上合到胸前，往下分开，称里分掌。云手，两手相距约50公分，左右手在身前依次做上下8次盘腕运动，两手方向相反。风火轮，整个手臂随着腰部做围绕左右横轴的加拧转的8次圆运动。大刀花，兰花手或刀掌，两手先交叉合抱于胸前，侧转身，手在身体侧面做立圆运动，两手方向相反。燕子穿林，上臂立步做上穿掌，另一手向下伸，转身踏步蹲，同时向下穿掌。